兄弟们，今天来玩一下黑暗迪迦神光棒。据小伙伴说，这玩意性价比还可以，封面就是一个神光棒，发光发声，变身成为黑暗迪迦。黑暗迪迦多厉害就不用我说了吧，3000万年前的战力天花板，还是黑暗4人组老大，好像有大补变身的发挥不了真正实力，不过也很厉害了。侧面也蛮帅，背面主要是玩法，光效和音效看起来蛮多的，感觉不错。开箱，里面就有一个玩具本体，塑料壳，其他啥也没有。话说我上次玩神光棒还是在上一次，就小学的时候从同学那蹭来玩的，还花了我一包辣条。在那时候只要有个神光棒，绝对是全班最靓的仔。那这握持手感确实还可以，颜值也还不错，双翼是透明件，看起来十分通透。上面的条纹是黑色，这块是亮灯的，看起来像复眼一样。握把上面的纹路都有，这个并不稀奇，想买不买的也有。侧面是开关，背面能看见螺丝孔，2个按钮，电池仓。我们先合上，这个按钮是展开变身，这个手感还不错呀。很丝滑，而且张开时感觉很有力，蛮解压的。电池应该已经装了吧？开机有音效，灯也会亮紫色。来看一下玩法，按这里变身，这边这个是叫喊声。长按则是发动必杀，再次按这边切换形态，灯由紫色变为红色，这个是迪迦奥特曼龙卷风型。再次长按发动迪拉修姆光流。再次切换形态，蓝色灯光爆裂型，发动蓝帕瓦特光弹，每个形态的必杀都不同。再次变形态。现在已经是复合型了，发的是白光，必杀再配利奥光线。最后一个形态，闪耀迪迦。灯光变为金色，发动闪耀再配利奥光线。喊叫声好像都一样吧？那我再按一下呢？又变回去了。我也是第一次玩变声器，感觉还蛮有意思的。它不像山寨的只会说一句“我是宇宙超人，发光变身什么什么什么”，再来感受一下。我突然发现还有个音效，只要过10几秒不动它，就会闪红灯发出警报，进入待机状态。再次按按钮唤醒。